治不好的咳嗽究竟是为何？咱们病因没有找清楚，咳嗽呀是很容易被误诊的，有很多其他的肺以外的呼吸系统以外的原因也会导致咱们咳嗽。最常见的慢性咽炎、鼻炎也会导致咳嗽。儿童咳嗽需谨慎，勿把喉炎当感冒。小朋友在咳嗽的时候和大人不太一样，小朋友那个咽部啊，它组织比较疏松，万一这个地方一感染了，很容易出现急性喉炎。急性喉炎，喉头这个地方水肿了以后，会导致一个什么呀？哭的声音都变了。如果家里边家长发现说小孩子咳嗽伴有严重的声音嘶哑的时候，应该第一时间去就医。特邀北京同仁堂王府井中医院主治医师刘钊和您秋冬季节话咳嗽。健康饮食，老刘为您奉上一道止咳平喘的美食——川贝鲫鱼冬瓜汤，精彩马上开始。要健康，请上飞华健康网。想了解更多的养生知识，请上飞华健康网，网址如下，随时登录。欢迎各位收看《饮食养生会》。秋天咳嗽怎么办呢？让我们有请北京同仁堂王府井中医医院主治医师刘钊大夫，有请。刘钊，北京同仁堂王府井中医院主治医师。本期爱问团的嘉宾有湖北卫视主持人胖胖，主持人陈伯君，养生达人王婉晨。我们就发现，人呐，有些人是一辈子不得这个病，一辈子不得那个病，但是什么感冒啊、咳嗽啊，几乎没有人没得过。对，所以我们来解决这个挠人的咳嗽。看这有个案例，打从父辈起，老蔡和小刘两家就是邻居，可两家人经常磕磕碰碰。近来呢，老蔡的身体不适，咳嗽很厉害，由于房屋年数已久，隔音不好。断断续续的咳嗽就传到了刘家，惹恼了烦心的小刘，一气之下去找老蔡算账。就是人家家里边老蔡咳嗽呢，影响到旁边房子不隔音，就说明这个咳嗽很麻烦，不但自己遭罪，还连累别人。他得咳了多久？哎，有些咳得很厉害，真的很厉害，我遇到过。而且是咳嗽，是夜间咳得很厉害，很厉害。对他自己睡不了觉，别人也睡不了觉。空。咱们说说这咳嗽啊，因为咳嗽啊是呼吸系统啊，很正常的一种就是反射，或者是由于这个疾病的状态导致一种病理表现。就是平常的时候，比如说咱们呼吸道呛进一些异物的话，咱们会通过咳的这个动作，这是保护，使异物排出来，这是一种保护性的一种反射。那么在这个生病的时候，尤其是很多疾病啊波及到这个呼吸道的时候，都有可能会引起咳嗽。但是也有很多咳嗽啊，其实不仅仅是呼吸道的问题，身体其他的系统引起来的。所以而且这个咳嗽呢和咱们的生活呀关系实在是太大了。咱们每天吃饭、穿衣呀、居所呀这些因素都有可能潜在着隐藏着一些导致您咳嗽的一些原因。所以咱们就从衣食住行这些角度来看一看各式各样的咳嗽。咳嗽还分各式各样的吗？我知道咳嗽至少有两种，第一种是有痰，第二种是没有痰的。哎，这是两种，是不是？对吧？就干咳和湿咳。按照我自己来说，有时候就是没事就想咳两下。咽炎。还有就是感冒了之后，你感觉那个咳嗽是从你身体里面爆发出来的。还有轰，还有最严重的一种咳嗽哈，那真的就是基本上我不知道有得救还是没得救，就咳到就感觉你的肺部里的痰也好，然后疼，然后还有血丝，咵一下全出来。你看很多电影，一个很帅的人，对，白毛巾打开。红的，但是从我们医生这儿咳嗽其实也可以大致分成两种，一种呢就是治得好的咳嗽，还有一种是治不好的咳嗽。真有。不过我这个治不好的咳嗽是打引号的为什么治不好呢？不好治，因为您没治对。为什么没治对啊？咱们病因没有找清楚。咳嗽是很容易被误诊的，有很多其他的肺以外的呼吸系统以外的原因也会导致咱们咳嗽。是吗？所以咱们来看一看这些所谓的治不好的咳嗽究竟有多难治那么最常见的，咱们平常就说了，说我这咳嗽，我老咳嗽老干咳呀，怎么回事啊？慢性咽炎，大家听说过这名字是不是？对。慢性咽炎其实它是一个框。
什么意思呢？很多问题都往这个框里边装，最后我导致嗓子这地方有一些慢性咽炎的改变，比如说我咽部充血了，或者说咽后壁上，咱们一张开嘴以后，舌头后方那个地方啊，看起来上面疙里疙瘩的，我们医学上讲叫淋巴滤泡增生，实际上是慢性咽炎的一种表现。这种慢性咽炎的话呢，它是一个结果，有很多原因都会导致这个咽炎，比如说和它相邻的鼻子的问题。有人说鼻炎那打喷嚏啊、流鼻涕、鼻子堵啊，那么也会咳嗽吗？鼻炎也会导致咳嗽，是因为咱们比方说啊，这个鼻涕、鼻腔的这种分泌物，咱们在平躺的时候，它会顺着鼻子后边那个孔往下流到鼻咽部，对，流到那儿以后，咱们咽部很敏感呀，尤其是又是有咽炎的人，那么就会怎么样？就会咳。所以有的人晚上睡觉的时候躺不下呀，一躺下就觉得这就开始不舒服，侧过来或者咳一咳，咳出了一点东西。他说：“我这肺里边是不是出问题了？那个问题其实不来自于肺里边，是从上面流下来的啊。还有一类朋友啊，倒不是鼻子的问题了，他经常别人问他说怎么了？你这嗓子怎么了？嗨，咽喉炎。咽喉炎，实际上咽和喉啊是2个器官，对，它不太一样。那么怎么分辨咽喉炎是咽炎还是喉炎？3位知道吗？咽在上面一点，哎，上面一点。喉是一个什么器官呀？是一个发声器官。所以告诉大家一个非常简便的一个鉴别方法，就如果发不出声，如果影响到您发声了，它肯定影响到喉了，喉炎。哎，如果说没有影响到发声，我这嗓子疼啊疼，水喝进都疼，但是说话的时候还是原来的那个声音，那个还是一个咽炎呀，或者是扁桃体炎呀，哎，还是局限在这个咽部了。但是如果说咱们影响到发声了，那么就是到喉炎。那么咽炎和喉炎治疗的方法呀，还有它的危害的程度啊，是不太一样的。咱们喉炎更厉害，对，所以就有一些人说我失声了，那就是喉炎。尤其是一些小朋友在咳嗽的时候和大人不太一样，小朋友那个咽部啊，它组织比较疏松，万一这个地方一感染了，很容易出现急性喉炎。急性喉炎，喉头这个地方水肿了以后，会导致一个什么呢？哭的声音都变了，然后咳嗽那个声音啊，我们古时候说像小狗在叫，或者是像那个拉锯似的那种声音，感觉到这个气出来的时候非常困难，那么我们就要考虑是不是出现了这种急性喉炎导致的这种喉头水肿，这个是马上要去医院急诊处理的啊，夜里出现了不要等到第2天白天。我们古时候中医有一句话叫走马看喉风，就是说大夫如果听着说谁得喉风了，要快马加鞭去给他看，就是这个道理。如果家里边家长发现说小孩子咳嗽伴有严重的声音嘶哑的时候，应该第一时间去就医啊。但是如果说咱们没有严重到这个程度，声音稍微有一点哑，稍微嗓子觉得有点异物感，像卡着东西了，在家里遇到这种咽炎、喉炎或者2个同时出现，咱们也是有办法来对付它的。这就是治不好的咳嗽是没有好好治，没有对症。几乎每个人都有过咳嗽的烦恼，特别是秋冬季节尤其明显。但很多人却认为咳嗽并不用治疗，扛一扛就过去了。其实，如果咳嗽不进行及时有效的治疗，很容易使咳嗽频繁发作，从而导致慢性咽炎、慢性喉炎等病症。因此，对于咳嗽，我们需要引起足够的重视。另外，小儿急性喉炎是婴幼儿时期的常见病。这种患儿看上去如普通的伤风感冒一样，但如果发现孩子有严重的咳嗽及声音嘶哑等症状，那么就应当及时送医，切勿抱有侥幸心理在家治疗，以免耽误病情，造成严重后果。点击短信 VX 将您希望看到的养生话题和养生专家到10661098，即有机会获得由中国咽喉药领导品牌蔓延舒宁提供的护嗓大礼包1份。中国咽喉药领导品牌蔓延舒宁。现在我们看看慢性咽喉炎，中医解决有良方。没错。那么如果说咱们单纯的出现了这个咳嗽、卡痰可以多一点，可以少一点啊，但是没有影响到发声，那么这个症状呢，很有可能是和慢性咽炎有关。我们中医说呢，慢性咽炎的原因有很多，大家说说，可能你们知道的原因有什么？我觉得肯定是因为我们职业病就老说话啊，我妈也有，因为她爱说话，所以就是经常用声音，所以是不是这个是一个原因？然后呢，我什么时候会得呢？就是我着凉了的时候，受风的时候就突然就得了，或最近上火了、发炎了，就会先走咽喉。我觉得他每天都在生活当中体现，就是刷牙的时候恶心干呕。
对，他说什么引起的？什么引起原因？比如说有说话多，对说话多，吸烟，哎，然后还有呢，比如说饮食太过辛辣啦，对啊，或者说刺激性的物质寒热不调啊，像刚才咱们提到的说今天突然受凉了这受些啊凉上火，那么很多朋友会认为啊，说嗓子一不舒服就是上火了，实际上啊，慢性咽炎还不都是偏热的，也有偏寒的。也有呢，以痰瘀，就是痰淤阻在这个地方，表现为单纯的那种咽异物感。咽异物感，我们古时候管它叫梅核气，好像说这个嗓子这边卡着个东西似的。古书上写说叫妇人咽中如有炙挛，说如果一个女性啊，当然其实现在男性也是这样啊。那么什么样的感觉呢？嗓子这儿像贴着一片薄薄的烤肉一样。咽不下去，卡不出来。那么这种情况呢，我们现在如果说，下了这个喉镜一看，咽部都好好的，有这种感觉，咱们叫咽翳感症。如果说后边都有淋巴滤泡增生，有慢性炎症的改变呢，咱们管它叫慢性咽炎。那么这个治疗的方法呢，中医有很多，我介绍给大家一个相对来说比较简便的方法，叫什么呢？咱们用这个梅花橘红茶来帮助改善这个慢性咽炎的症状。那么用的原料呢，实际上是2个。一个呢是咱们这个白梅花，白梅花是绿萼梅，就是那个梅花，就梅花。咱们观赏用的那个梅花啊。这个梅花有什么作用呢？它有一个平肝散结的一个作用，能把这个淤阻在咽喉部的气轻轻的打开。您闻一闻，挺香的，梅花是吧？香有一股梅花的一股香气啊。另外一个呢是这个橘红。橘红啊，化橘红是什么呢？它实际上是化州柚的果皮。咱们看看里边这个，它挺大的一个化州柚哈，这是边缘的部分，切完了以后就没有切到它的芯儿，当然它也没有长大嘛，主要就是用来干什么呢？就是化痰散结的，就是柚子皮，对，柚子皮是吗？所以说咱们比方说天气再凉一点的时候，可能有鲜柚子上市了哈。其实呢，无论是柚子呀、橙子呀，还是佛手、香橼等等这些，它都属于芸香科的，功效上呢有很多近似的地方。说如果咱们在药店里买这个觉得麻烦的话呢，咱们自己用点柚子皮，其实也可以起到类似的作用。柚子皮是要新鲜，还要把它晒干了呢？其实不用晒干，新鲜的正常风干煮一下。那咱们在用的时候呢，这个梅花呢2克，化橘红3克左右就可以。然后呢，用250毫升左右的这个开水来浸泡它，放温了以后您就喝。喝的时候啊，您别太心急，别着急把它喝到一点点的，一点点咽，润着，小口的一点一点去夹它，然后这样的话呢，对于咽部的一个症状呢，有一定的缓解的功效。那可不可以像喝的时候像漱口一样的在这儿故意就我觉得可以含着，对就是缓缓的让它和咽部的这个接触的时间呢，尽量的长一点，这是古人的一个经验啊，认为这样的话呢，效果可能会更好一些啊。对。那么说完了这个咽炎以后呢，就是第2种情况了，喉炎。如果说您出现了声音嘶哑的话，就别忘了这个声音啊是需要滋润它的。那么梅花也好，这个橘红也好，看起来蛮干燥的，是不是？滋润的效果就不是特别好。那么咱们需要用一些能够帮助滋润这个咽部的。那么是什么呢？石斛、麦冬。你们家是卖麦冬的，每一个方子里都有麦冬，麦冬是个好东西啊。好几期节目它都有麦冬。这个麦冬啊，在秋天的时候还真是非常常用到，因为它的性质呢就是比较滋润，尤其是善于滋润肺。所以的话呢，咱们秋天这个伤到秋燥的时候、肺燥的时候，遇到一些问题，可能都会用到这个麦冬了啊。麦冬大家很熟悉，古时候管这个麦冬啊也叫寸冬。什么意思呢？刚好长1寸长，这一支1寸长，认为是品质最好的，长得大一点的啊，这个功效呢会更好。现在呢，这个种植起来的话呢，它这个比较标准了啊。那么还有一个是什么呢？石斛，这种石斛啊，大家看就切成了一段一段的，这是比较普通品质的。那么外边还有卖那种很贵的那种铁皮风斗，那个也是石斛。石斛是一种兰科植物，它那个样子就跟咱们平常养的那种观赏的兰花差不太多，也是开那个小花的啊，很美。那么用鲜的石斛呢也可以，那么咱们自己在药店里可以买到这个干的石斛。石斛呢，既对这个肺阴不足有用，又对比方说肝阴不足、肾阴不足都有用。比方说咱们平常眼睛干涩啦这些情况，也可以用到这个石斛。那么声音不好的时候用到石斛的机会特别多。大家看我平常，比如每天看病人，然后呢还给大家来讲这些健康的知识，那么嗓音呢还算能说得过去。对。那我如果觉得自己的嗓音吃不消的时候，我会自己用这个石斛来泡饮。便宜的石斛和贵的石斛价钱差的特别的多，但是我觉得功效呢其实没有差那么多。
咱们平常在选用的时候啊，可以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的喜好啊。其实这个便宜的石斛啊，只要它没有发霉、没有被虫蛀、没有变色，品质是合格的，功效呢也是可以达到啊。可以根据自己情况来选。那咱们选择这个石斛和麦冬配合在一起的时候呢，实际上是一个强强联合的意思，它们都能够起到一个滋阴清肺的一个作用。那么对于声音嘶哑、咽喉干燥啊这种情况，那么是最合适不过。就是你平时都老喝这个是吧？对，我平时的话，更多的时候是用石斛。我今天比如说讲话多，给学生们讲课，要讲3、4个小时的时候，我旁边肯定有一杯用石斛泡的水。在这儿我还提醒大家一件事儿，这石斛有一个特点，它是一种兰科植物啊，它里边的有效成分是越泡效果越好，所以咱们别着急。去年的。嗨，那个太早了，太早了。就说一般来讲，咱们泡这个石斛麦冬的时候，咱们可以用一个保温的杯子，多泡，然后泡上以后，咱们不断的往里面蓄水，它泡的时间久，它的功效发挥的才更好。也就是说，这一泡我们可以喝1天。可以喝1天没有问题啊。味道特别淡的时候，咱们我们原来真不知道哈，以后我们做节目我们也泡这个。对，试一试啊。这是我刚才讲的都是实情啊。然后再加一点那个昨天讲的那个木蝴蝶。木蝴蝶。我在这儿给大家提一个问题，刚才咱们咽炎和喉炎是分着讲的，有咽部异物感，有点咳嗽卡痰，咱们按咽炎的这种来防治；如果声音嘶哑了，按喉炎的来防治。如果说都有，咱们这2个症状都有的时候怎么办呢？混一块儿，混一块儿吗？没错啊，咱们这个是各有侧重的。你看，这个是散结的，这个是帮助化痰的，这2个呢是帮助滋阴的。对，如果说咱们这些症状都出现了，您又有咽部的异物感，又有干涩的情况，又有点痰，同时出现了声音嘶哑，咱们可以把这4样东西混在一起来泡一泡。好，咳嗽变异性哮喘，哎呦，这就严重了，这个都严重了，是不是？哮喘就麻烦。这个名字听起来好严重的，对。但是我告诉给大家，这个名字呀，大家可能听着比较新潮啊。过去咱们把这种病叫做什么呢？有的人把它叫做过敏性咽炎，就是一闻到点味儿啊，就开始咳嗽了，或者说一到这个过敏容易发作的这种季节就开始咳嗽了。这种情况呢，也挺常见的。实际上，大家看这个名字有点恐怖哈，它沾上哮喘2个字，只不过是为了告诉给您啊。它和哮喘发生的原理是一样的都是由于过敏产生的，就是原理是哮喘的原理，但是它的症状表现只是咳嗽，所以这种咳嗽很容易被误诊，以为是一般的伤风感冒啊，或者是咽炎呀那么就这样治疗了。实际上它的原理呢在过敏上。咳嗽变异性哮喘的话呢，它有一些特点跟一般的咳嗽还是有一些信号可以让人发现。给大家念一念啊，介绍。第一呢，就是夜间的咳嗽比白天重。这个很常见，一到晚上的时候就待不住了就咳，白天的时候就轻一些。对，这个时候你要想到有没有可能是这个咳嗽变异性哮喘的问题。第二呢是大笑或者说话多的时候呢容易咳嗽。会，大家在一起笑着就大家在一起聊天呢，说挺开心的，正笑着呢，突然吸进去凉风了，这个地方比较敏感了，就咳起来了。这种情况您要小心，是不是咳嗽变异性哮喘？用了抗过敏药物，咳嗽会明显好转。有的时候咱不是专门去用，是无意中用的。比方说什么药里面就有这个抗过敏药呢？咱们一般的复方西药的感冒药里边，都有什么芬麻霉敏啊这些配方最后都一个敏那个敏呢就是咱们平常说的那个扑尔敏，它有抗过敏的作用。有的朋友一吃了这一类药以后，觉得这咳嗽症状好了很多，停了这个药以后又再开始咳嗽了，是不是感冒没好啊？感冒一般7天都能好，但是为什么反复发作呢？可能是您的呼吸道过敏了。最后一个，如果说咱们出现了前3个问题，作为我医生来讲，我会建议您去做一个检查，咱们做一个肺功能检查。肺功能检查跟那个吹气儿的那个方法差不太多，同时给您做一个可逆实验呀、激发实验呀，看一看您是不是存在这个呼吸道过敏的问题。这个在综合医院的呼吸科都能完成这样的检查。所以有的时候您仅仅是咳嗽，大夫说您要给做一个肺功能，咱们不要不服气。您可能就是因为大夫怀疑您是有呼吸道过敏的问题，别老想觉得人家要让你多出点检查费。但没有，现在还有一种更严重的是，一咳嗽了说哎呀完了，我有可能得肺癌了，是有联系吗？应该。这个呼吸系统肿瘤咳嗽也是一个常见的一个症状，但是这种咳嗽呢，往往表现成为一种刺激性干咳，就是像刺激性的这种干咳，但是和这个你看有点相似，是不是？怎么鉴别它呀？咱们拍一个片子，做一个胸 CT， 对，如果有一个占肺的话，肺部有没有什么？别老觉得自己咳嗽得肺癌了，你就去医院检查一下就行了。对，要真是肺癌呢，就是了。这赶紧治。别害怕。
那么如果说咱们是一个比较轻症的一个呼吸道过敏的这种情况，在秋天的时候呢又加重了，秋天有秋燥嘛，是不是又加重了啊？咳嗽的比较明显的话，咱们可以呢用一个平常食疗的一个方法呢来帮助改善。这个食疗的方法呢就是百合乌梅茶。哎，听起来就很好喝，听起来味道就很好，是不是？百合呢，咱们知道有清心火、有清肺火、润肺燥，还有安神啊这样的一个功效。乌梅的话呢，咱们知道它是酸味的，能够收敛，能够滋润，是不是？其实这两个呀，还有一个共同的功效呢，当然不是写在古书上的，是咱们现代研究发现的。里边有一些有效的成分呀，有一定的抗过敏的作用。所以呢，它既能你看清肺化痰、止咳，是不是？又能凑在一起抗过敏。那么是不是特别适合这种轻症的咳嗽、变异性哮喘呀？但这个不能够当过敏药吃，不能当过敏药吃，不可能那么快。但是这轻微的症状的时候呢，咱们可以用它来做一个预防和改善。我平常在门诊接诊这个咳嗽、变异性哮喘的病人的时候，可能给他开上几味中药一起来吃，复方的治疗，其中经常同时包含了乌梅和百合。这挺好，而且呢很容易买，也不贵，对，而且味道还不错呀。泡饮的时候大家要注意一个窍门啊，这个百合的话呢，一次呢咱们可以放上6、7片、7、8片都可以。乌梅您别放多了，一个就够，它的味道特别酸。放2个以后呢，这个味道呢恐怕有点难以下咽了。那么乌梅不是在超市里买到的话梅。话梅是对一类这个果品，就是咱们蜜饯的这个统称，它是一种加工形式，它的原料不一定都是乌梅，有的可能是杏，可能是李子，对，所以咱们要买乌梅的话呢，要到药店去买。这个百合呢，大家看我手里的百合，看起来颜色有点发黄了，这个是不是不好？好，我告诉给您，越白越不好。这个是好的。如果说您看见这个百合呀，雪白的，那个漂过了，二氧化硫熏过的，对，硫磺熏过的。所以咱们买的时候，百合呢，主要是看看它是不是片形比较完整啊，看看上面没有这个发霉虫蛀的，然后闻一闻，味道呢比较清新。那么这样的百合呢，虽然颜色发黄，它是好的百合。是好的。专家建议，为了更好地解决咳嗽问题，我们可以利用一些食疗的方法，由内而外地解决咳嗽问题。如有咽部不适感、异物感、咽部分泌物不易卡出等症状的慢性咽炎的患者，可用白梅花、化橘红泡水代茶饮，可起到化痰散结的效果。需要注意的是，引起咳嗽的原因有很多，滋补药膳也需对症下药，要根据自身的情况进行食补，切勿自作主张，否则会适得其反。要健康上飞华健康网，本期节目专家由栏目组和飞华健康网联合推荐。老师，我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你看说到咳嗽哈，那个有时候一咳，比如尤其是小孩一咳，他妈妈就会拍他后背，然后说来喝点水拍后背，就这种方法是能应急吗？是对的吗？不会越拍越咳的越厉害。第一，在咳嗽的时候喂水不太科学。对呀，是吗？我们都会这样啊，很容易呛。我们都容易就说，好像把那个痰或者什么的把它一吞下去，可能就会舒服一些。痰是在气管里的，您喝的水是进食管的。它要是真那么的，你要真把那水喝气管里，那完了，人那叫溺水。所以我们完全是一个误区里去。但是拍背是合理的在哪儿呢？不是给小孩子拍背，给一种人拍啊，有老爷爷老奶奶，他们长期卧床的人，有坠积性肺炎的人，咱们要经常要给他拍背。长期卧床，比如说中风啦、偏瘫在家，咱们要多给他拍一拍。这样的话呢，防止他出现这个呼吸道分泌物老坠积在肺里面，形成坠积性肺炎。拍的时候手得这样啊。空的，你别啪啪啪。好，对，反正我现在就是旁边人一咳，我就肯定拍拍，就安慰他一下，然后来喝点水。新浪微博的网友林先生，他今年39岁，1个月前呢，他父亲查出患有心衰，住了一段时间的医院，出院后就一直吃药维持，可这2天老咳嗽不停，白天晚上咳得厉害，睡不着觉。到底白天还是晚上？应该是晚上啊。好，晚上。请问这种情况该怎么办呢？这个他这提的问题好多呀，好多是不是？因为心衰住院啊。所以啊，你看咱们刚才见识了各种各样的过敏引起来的鼻炎，也能引起来咳嗽，是不是？还有呢，一个常见的一个问题呢，就是心衰的人也会咳嗽。这个心衰不是心脏的问题吗？它怎么会引起咳嗽呢？我告诉给大家，咱们这个心脏是干什么的呀？它是一个泵血的，帮助全身这个血循环。如果说这个心脏这个泵的力量减弱了，全身的血就会出现瘀滞，对，是不是？如果左心室的功能减弱了以后，那么肺循环就会产生瘀滞，就会出现肺淤血。一旦出现肺淤血了，
那么就会出现一些呼吸系统的异常。那么怎么早期识别这心衰呢？早期心衰，左心衰啊，左心功能不全，最早的表现我们叫做劳力性呼吸困难，就是说，比如阿姨平时走走路啊，甚至广场跳跳舞啊，都没什么问题。渐渐的出现一个什么问题呢？追着公共汽车以后，哎，觉得有点喘了，上车以后喘半天，别人给让了座了，坐在那儿还喘。或者是上楼的时候，原来一口气上3楼没有问题，现在上一层歇一会儿，上一层歇一会儿，腿也不疼，腰也不疼，为什么体力下降了呢？可能是心衰了，心脏的功能，这叫左心衰。最早期的表现叫劳力性呼吸困难。那么最典型的表现是什么呢？是夜间阵发性呼吸困难。夜间突然出现那种阵发性的这种呼吸困难，胸闷，包括咳嗽这种情况，有可能也是左心衰的一个表现。所以这种情况呢，像刚才那位先生啊提的那个问题的话呢，母亲出现这种情况呢，证明您母亲的这个心衰啊，可能有点反复或者有点加重了，赶快再回医院，应该及时就医啊。有一些比如高血压病的朋友吃某一些药物，那么这些药物呢，可能都叫什么什么普利啊这一类药物，那么吃完了以后呢，也可能会出现夜间的咳嗽，那么是药物引起的。总之啊，这个夜间出现的咳嗽啊，它的原因呢有很多啊，咱们要区别来对待它。好，明白了，来吧，做点吃的吧。哎，做个止咳的。对呀。我们弄了一堆这个止咳的东西。哎。啊。这个是薏米。泡过了已经。枸杞。枸杞、陈皮。这是什么呀？川贝。今天做的叫做川贝鲫鱼冬瓜汤。哦，做个汤。对，来，开火。这就是典型的药膳了。啊，烧点热水。好，锅热一下，锅里面倒入卤花生油。鱼我们是已经处理好了，鱼别大了。哎，你看是一条小鱼儿，切刀，特别香。对，把里面的没有多好吃哈，把里面的那个内脏都去掉。这是河鱼，啊，有的我前2期讲过，秋天呀吃点河鱼，下火会更好一些，所以我们就买河鱼，油温要高一些。来，我们把鱼放入锅中。好，然后我们把姜葱蒜倒进来。在旁边给它煎一煎。这边我烧了一锅热水，哎，做鲫鱼汤啊要灌热水，不要用凉水。如果灌凉水会怎么样吗？灌凉水那个汤就不白。哦，热水下去才是像奶白的，特别好看。对。好，来点料酒。那实在不白也有办法。来。热水，是啦！哇哦，哎，够白。好了，就把薏米、川贝不用放太多吧？不用放太多。啊，这么贵的东西。对，省点，留着下次再用。陈皮、枸杞可以多放点，而且颜色也好看。盖上盖子，焖一会儿，煮一会儿，你得把鱼煮熟了啊。对，加点盐。冬瓜呢？冬瓜最后放。煮多长时间？10分钟。对，10分钟。煮上，因为我们都煎过了嘛，你可以煮上个5、6分钟。5分钟。你要想那个汤更浓一点，煮的时间就长一点。这个按照你自己的习惯来办啊。你喜欢煮的久一点就久一点，但真的别太久。太久就煮烂了。对，太久了那个汤太浓了也不太好。汤烧干了。
好，煮个几分钟以后呢，再把冬瓜倒进来。它颜色特别漂亮，奶白色的。冬瓜放进来以后就可以不盖盖子了。哎，冬瓜一会儿就煮熟了。好嘞，关火，这个菜就做好了。我们要小心翼翼的把鱼先放到碗里面。川贝鲫鱼冬瓜汤，食材：薏米、鲫鱼、冬瓜、枸杞、陈皮、川贝。调料：盐、姜、葱、蒜、料酒。做法：一、锅里倒入食用油，预热后放入鱼，稍微煎一下。二、倒入姜、葱、蒜、料酒，小火爆香。三、锅中加入热水后，依次加入薏米、川贝、陈皮、枸杞、盐，焖煮片刻。四、放入冬瓜，煲至软熟即可出锅。老刘贴士：一、在做川贝鲫鱼冬瓜汤时，用热水下锅煮鱼，可最大限度地保持鱼的营养价值，也可以让汤能更加的鲜美。二、川贝具有润肺止咳、化痰平喘、清热化痰的功效。好，非常感谢刘大夫。希望大家呀有咳嗽，千万不要掉以轻心，还是要去找到方法，找到病根儿，然后呢给予一定的治疗，这样我们才能够让自己的生活质量呢达到一定的水准。是的，感谢刘大夫，感谢鲁花5S 压榨花生油和鲁花自然鲜酱香酱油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下期节目再见，拜拜。养生笔记：生活中还有一种以慢性咳嗽为主要表现的咳嗽变异性哮喘，大多是由于咳嗽持续发生或反复发作所导致。其主要症状有：一、多发生在夜间或凌晨；二、大笑时易咳嗽；三、无意中使用抗过敏药物会有所改善。因咳嗽变异性哮喘往往容易被误诊，因此有以上症状者还应及时去医院进行肺功能检查，以免耽误病情。饮食养生会有奖互动进行中，只要您登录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就有大量的养生笔记供您下载。编辑短信 VX 加您希望看到的养生话题和养生专家到10661098，即有机会获得精美礼品一份。天天有惊喜，赶紧行动吧！